继续，比如说这个医疗部分哦，我们这边是写说，一位大陆病人随行退市，期待四位移民进入台湾，可能会有假移民的问题。然后医疗，一个大陆人员病人说他来看病的时候，可以期待四位移民进来就医，他们担心会有假移民的问题。然后区内自费，然后医师待遇比较好，然后会造成好的医生跑进来，然后反而变成一些偏远地区或者是其他地区的医师品质没有那么好。然后还有比较担心，他们比较担心的是我们各个来，我这太多，我先讲一下那个医疗资源。好，第一个卫福部现在规划的，它是有数量上限制量，对，它的病床数都有限制，对，据他们估计，大概是占大概2%，非常非常少的比例，而且现有的规定中间，它的计划是，就是说现有的医师能够去区内执业多少时间，全部都是要受规范，不是说一个人可以全职到那里。然后这上面完全不会影响国内的原因是，因为国内的所有的健保资源不会去移除到那边去，因为我是要靠他们自己赚的钱他们还要缴回馈金，特许费还要缴益助回来给健保。那为什么我说这个东西其实对整个健保资源的影响其实是小的，原因就是第一，它的比例实在太低了，低到你很难说，如果说就是有一两百个病床的东西会影响到我们整个健保体系，那这个是不太讲得出。而且大家可能都没有注意到一点，其实我们自从实施健保以后，健保已经变成一套福利制度。这套福利制度是建立在政府涉入全部的医跟药的市场。今天我们看到医药界的许多问题，实际上就来自政府涉入的医药，破坏了降低的机能。但是这个东西不可能靠我们来解决，这个什么五大皆空这类的问题，一定要回到整个健保体系的重新检讨上面去。可是呢，今天为什么大家讲说我们有很多医师价值变成飞刀手，就是需要去弥补他收入的不足。假设我们今天示范区里面可以让有一部分人可以稍微减少一些他的收入不足的压力，之前至少还留在台湾。那以我们过去看到台商到大陆地区，他最糟糕是一开始他是台干台去，偶尔回来一次，后来发觉这个来往的成本太大，慢慢他就隔了很长一段时间，后来就把家人接去回来了。这个情况将来也会发生在我们的医师这边。他一开始说我周末去，以后他就说我一个月去一个礼拜，后来还是太麻烦了，后来他就整个礼拜过去。我们宁可他还留在我们台湾，但我说这个也不能够解决我们的问题，因为我们毕竟只是一个小区里面的东西。主要我们倒是希望借着创造产值，可以减缓一些现在是这个医药市场上价格以及完全成本，因为我们能够解决一部分的问题，但它不会出现像刚刚大家现在讲的。那其实说，但是如果说这个问题的话，最根本的解法应该是让医师的待遇更好，然后医师的，但是你现在更好，对，但是因为你现在政府完全涉入市场，结果没钱，这就是社会主义的做法，它就整个市场机能被破坏了。那但是我要说，我们做的事情不是为了解决那个问题，是说把这对不对？我们不是为解决那个问题的，只是说可以改善。它有，就是说我们一部分的功能是有助于改善，但它同时可以创造我们更大的产值，因为我们寄望来的人很多，他不是那种重症，他很多是轻型，他接着来我们可以吸引光光。光光那这边另外一个是关于农产品的部分哦，他们说他们担心说进来外来的农产品会掺杂本国的物料，或附加价超过30%，然后就可以用 Made in 台湾的品牌出口，造成台湾的品牌受伤。然后另外一方面，这些东西也会造成就是示范区里面那些工厂，就是前店后厂的工厂，他说采用的本国原料比例下降，造成本国的农产品反而有点卖不出去。不要，我们先这样子讲。今天我们国内很多这种加工厂商，他不会在国内做，原因是他没有办法取得本地原料，所以他可能生产面可能在大陆，或在越南，或不管什么地方。换句话，这些东西根本就不在台湾。今天我们只是希望借着这些说，如果他可以把原料进到，即使是管制性的原料进到示范区，他因此可以加工。原来不在台湾生产企业就因此可以回来，那他因此带回来的不仅是他的投资，还有他的就业机会。我再说一遍，你当他不允许这个条件的时候，这台湾根本没有这个公司，比如这个 A 公司，他可能现在在大陆生产，或者根本就没有这家 A 公司。可因为你有这个条件，这个 A 公司就跑出来了。可这个 A 公司是落在台湾，那他的用的，他不管用什么东西，他总要顾台湾的人，他相关的法律，
会计各方面还是要用，还是会有一部分农产品还是会用到台湾。那我可以理解你的意思，你的意思就是说，如果说他们所使用的那些进口的那些原物料是台湾没有的，对，那么这些需要这些稀缺原料的工厂，他们就来台湾工作。那或者有人本来愿意又不能这个方案，他现在就国内人也愿意投资设立这样的工厂，等于是从创造新的，不是把旧的东西挪进来。这样因此不会破坏，很多人讲区内区外的引起资源流动，不是，我们几乎所有的我们能够保证一定都是新创，是重点是引进新的，让你新的东西长出来，这才是我们的重点。那目前外面有一种说法是，他们担心的是，比如说花生这个东西目前在在台湾是管制，它不能进口，可是如果继续通过了，然后他们可能会有一些花生酱工厂跑来台湾，然后他们使用的是中国的花生，就不使用台湾的花生，会反而变成这种进口的东西替代了台湾的原物料的装备。反过来讲，这家工厂本来就不在台湾，他用谁的产品？你的意思是说，本来他就不在台湾，本来就没有的，本来就没有的，对不对？跟我刚刚讲的例子是类似的。哦，对，他本来就没有这家工厂。他现在来，就算他用的全部是外面的，但我认为所有东西他一定还有一部分是会用到在地的材料，而且就算没有的话，他现在他不在台湾，他本来就没有用到任何台湾的，所以他不会反过来就是说，因为他一进来了破坏了台湾。应该说还有一个点就是说，他如果是花生是本来不能来的，你现在担心他用台湾花生，那我问你，花生这样做你不是只有花生，不是只有花生，你还有其他东西，他可能会用台湾的糖，他可能会用台湾的瓶子去装，重点是台湾人的工作机会。假设你不让出来，他就都没有。所以你们的重点是在创造出工作，做大饼，把这个饼做大。就是这个东西本来不在台湾，我让他有机会来台湾出来。但你不要忘记，像那些花生酱是本来一下就可以输进来的。对啊，你宁愿他去大陆买，你也不要让他不，就是你要去买大陆人做的花生酱，你不要台湾人自己做，自己做吗？不是，大家只追究原料。他们的意思好像比较像是说，哦，如果台湾有一个花生酱公司，他本来都是用台湾的原料，结果这个公司他突然说，我们考虑自己去。然后台湾的花生其实不够用，重点是台湾的花生根本不够用。目前台湾的花生不够用，我们已经进口外国的宝鸡都讲了一堆。陈主委讲很多，大家都没有在听陈主委讲，就会讲了他那个数字。我那天听，我都发现哇，比我想的落差还大。我就不再讲了，知道包括陈主委，包括我们在外面介绍，我常常讲的观念。我们小时候吃的日本奶粉，根本都不是日本做，是日本加工，日本进口原料加工。我们吃的巧克力也不是瑞士做的，也是非洲的原料。瑞士可能在各国的工厂做出来的，我们看过太多东西，就像 Lipton 的茶，你说 Lipton 茶到底在哪做？国外没有人真的讲得清楚在哪里做，它的原料从哪里来？好，现在刚刚回到刚刚您提到一个问题，说这样子不管你是不是附加价值或转型，这中间花酱是不是变成用MIT 就是台湾品牌，这样是破坏花酱？我觉得任何一个有信誉的厂商，它本身最重要就是控制自己的东西的质量。我想没有一个厂商会说，哦，我因为要引进便宜材料来破坏我的盈余。我想没有人会这样子说。而且这东西计划就是要外销，外销东西你晓得这个品牌的声誉是非常重要的。这其实我觉得台湾很多厂商就是他们会一直想要push到。对，有些人我完全没办法排除你讲这些。像是隐性。对，我不方便讲名字啊。我不能排除说有人就只想要便宜东西，只想投机摸狗赚钱。那你要照顾他们还是有很多本分。我举那个凤梨，我们台湾因为后来做了那个凤梨的凤梨酥，威热山丘就是一个最有名的。威热山丘它开到东京，开到新加坡，它用的原料还是我们台湾自己，它并没有说哦，我现在海外你管不到我了，我就买大陆的凤梨，买越南凤梨啊，它是我们台湾自己的。我们要为这些厂商要留这个机会，让他们有机会可以做到更大，让有些过去在台湾不能做出来。我知道大家担心很多事，但我这边可能要请大家真的跟我们一起来想，今年我们这些年在台湾，我们的经济沉闷了，不是没有道理，因为我们没有看到新的经济活动发生。我们今天在示范去做很多事情，我就希望说我拿掉一些过去的束缚，希望但是我刚提到那一类的例子，过去不在台湾做，它有机会发展出来，经济能够热，工作机会自然会增加，当时是求人的时候，薪资才可能提高，现在台湾都是人的事。如果大家都是永远都是一模一样的经济活动，经济不可能会好。所以这上面也是我们跟就是当初在设想这些事情的时候，那你看到我们在示范区中间没有听到我们说我们要投入什么钱建什么大楼啊大厂，因为这跟台湾的时代不一样，我们搞的不是大陆的特区，
或开发区所要投入大量的金钱做基础建设，然后说我投资这么多，我因此可以反过来推算，我可以创造 GDP。所以这上面真的不是我们重点，我们其实希望试着借着法规松绑，让台湾的那个，当人家看到有机会，自然不会愿意来，这点是其中的关键啊。那我继续再问一下，就是关于金融服务这边哈，他们有个争议是中国投资资金区的示范事业，它不受啊大陆地区来台的投资许可办法，投资业别项目限额及投资额限制，那这会不会造成大陆的引导最大冲突？我们的示范区里面只有做一件事情，就是财富与资产管理，不牵涉到这个银行、购物并这类事情，只有财富，只有财富。我举个例子，为什么这事情很重要？我们过去几年，每年我们台湾的金融账，就是国外的人跑到台湾来买证券啊，这些金融产品，我们跑到国外买这个户底以后，我们每年流出去超过300亿，就是1兆台币的钱，我们台湾钱流出去，这么大的钱到海外都是要投资各种金融商品，主要到哪里？到了香港和新加坡。那香港、新加坡人怎么办？这么大的钱，他需要做台湾这些有钱人的买卖，他怎么做？他最什么人最会跟台湾人打交道？当台湾人自己，他就从台湾雇了一堆念的金融的人到香港、新加坡工作，没事跑回台湾来兜生意。哎，你来买我的商品，就我们的钱送到海外去，给另外一批人雇台湾人来赚台湾人钱，没有一分钱落在台湾。那些人赚的工资是海外的工资，台湾扣不到税。他们赚的钱，他们的公司也不在台湾，这个买卖为什么不拉回台湾来自己做？那上面我们一毛钱没有花，我们只要说允许这些金融商品可以在台湾买卖，我们可以买国外的，这些国外可以买我们哪些？我们本来开放的规模更大，但是因为有部分部会还有一些顾虑，还没办法那么大。但单单这样子，我们去年底包括瑞士信贷到今年初花旗都宣称，因为这个业务扩大，他们可以今年要大去招聘人，有的甚至说他们今年单单在这个资产管理上就要多招1000个人，这是全球对，不是资金区，他那个不是现在区内，他那个是开放业务，我就说有符合一定资格的，他就可以做这个业务，在资金区里面。没有，他那个就不是在固定地点，所以你懂吗？这上面有两种，一种是固定点，像自贸港区，另外一种是就等于说看资格啊，比如说你体质好，你就可以做这个运动；我体质不好，我不能做。他体质好，他可以做财务资产管理；这家体质不好，他就不能做。那比如说中国呆账比较严重的银行，他就不能过来做这些类似的东西。这完全根本没有牵涉到大陆的，他其实是允许我们台湾，对台湾人允许我们台湾的台湾的银行去做这个。对，是让我们允许台湾的那个金融单位，不只是银行，可以做这个财务资产管理。以前我们就受很多限制，这些人根本不能做这个业务。因为金融是一个受严格监理的行业，金管单位说你不能做，就没有一个人敢偷跑。像我们是开放这个业务，我们现在开放业务才开了一点点，那个效果立刻就显现出来了。这上面完全没牵涉到大陆。我懂资金区没有牵涉到大陆，我只是拿这个大陆的呆账银行来做。对，那这是绝对不可能。台湾在金融管理上非常小心。那再来是关于那个高校的部分，他们会认为那个资金区的薪资优势和名额效应会造成许多师资流入，然后造成加剧台湾的弱势地区和弱势族群教育分开问题，然后反而更可能会造成教育商品化的一个问题。这个问题我晓得大家的意思啊，我首先先讲第一个，那个上面啊，教育部的规划在我们的猜想一开始也不会有学校来，最多就是可能合设某种学院或某个学程。首先你不要忘记，就算成立的时候，台大还是会在，清华在，交大在，政大在，所有的科技大学都在，每一所大学都在，台湾的教育的东西哪一点受影响？好，那你说你担心教育资源被稀释，是他们规定了政府只松管法规，政府一点资源都不投入，就你觉得你松绑法规你可以做，你来做，你来跟台湾的学校谈合作或者你来设可以，教育部要审核，但政府不会出一毛钱给你，就是政府会补助这件事情。不，一毛钱都不准出。那如果国外的学校用大楼的资金进来，然后让他们长大，请问这对台湾好还是不好？照理说台湾这也不一定是好的。怎么会不好？可是我的意思说，这个应该算是有好有可能也会有一些地方。那你告诉我，你觉得好在哪里？应该是如果说还有大楼资金进来的话，那么这个学校
这个学院的教育资源应该是很高的，对，然后相对的他们的师资应该可以更好，对，然后但是这样会不会变成反而他们会要求更多的学费，然后只有有钱人？现在再请问你啊，这最重大的关键呢，今天台湾是不是很多人跑到海外去念书？对，我们管不管到他？管不到。而今天有人把这个学校放到台湾来，那我们为什么要去管他？他在台湾，他还是要顾台湾的人，训练更多还是台湾去。有些人他想念国外的，那他不一定有钱。你们想，他还是有台大可以念啊。就像今天有人跑到海外去念，去念哈佛，去念伯克利，台湾还有更多好的学生就在台湾念台大、念清华。不会影响啊，那会不会出现像那种波兰医学院跑来台湾，然后造成的是医疗？第一个，这是我们的，这个问题很好，这个问题很棒。但这是我们的想法，我们认为一开始啊，我们设立一个那样子的这种科学啊、生医这上面的学院的成本太大，我们认为一般讲不会来设。你看像那个投入要多少？我们认为真的最可能来设立的是哪一类？是这种管理呀、啊、这一类学，MBA这种。这一类的学程或者这一类的学院，他那个他只要雇人，他不太需要太大的设备，就说那个经费投入相对少，我们认为那相对比较合适。不过像伊朗的包学院，他们好像也是还有一些专业学院，哦，比如培养观光啊那种特殊人才，像欧洲他们来跟我们谈的时候，就希望我们这个赶快过。他们认为台湾这一上面面对东南亚市场，他们觉得台湾设立这种像旅馆的啦、餐饮专业的。台湾现在大量的需求，就缺少这么高品质的训练，这不是完全。是一个理工学院是很贵的，但他最大经费就是我觉得最贵的是医学院，其次是中医，因为他们所有的设备是贵的不得了。所以我不认为这个东西人家会跑到台湾来设立医学院，而且如果他设立医学院是大的学院，你要怎么样去？你每天都对的。因为有，就像我们现在有的会去波兰学生的，是因为他在台湾有商品的。然后去那个地方，那个地方比较像补习班，对，然后考试也很顺利，一下就，然后也就会想办法回来考台湾的。那天修出来，你看，他就是真的考到上面，但也得佩服他。但是现在台湾的问题是，好像那个医师职业考并不是非常的严格，然后造成一些真的有一些波兰的人挤没挤，我们就去打。我们要处理的上面的耽误，第一个像我刚讲，这类的学校，我想不会跑到台湾来设。因为你知道是一个校，像他们的成本太多了。如果他不觉得他们划得来，他们就为什么我刚讲呢？因为你想看，那类的学校都是大学要教室、一些基本设备、一些电脑设备和一些某种应用的器材的，那个成本很低。我认为他才有可能。新加坡不是没有查，新加坡有的案子成功，也有的失败。但新加坡那些案子几乎都是靠政府投大量的钱，别人才跑来设了我的 campus。中间是有失败，人家已经撤掉了，都有。这个经费我也不认为是我们台湾，政府我们都不给钱，是我们不给钱。对，然后我们大概也不可能去做那样子的事情，去由政府投资钱，只是为了让人家来设分校。好，那再来对于劳工充血的问题哈，目前有人会觉得说这个东西会鼓励台商，造成因为使用台商的那个比例好像可以提高嘛，使用外劳的比例可以台商回流，啊，台商是台商回流。告诉你，这个我立刻就是你没有讲完，我们这个示范区条例从。规划开始，从头到尾就没有碰过蓝领外劳的议题，从头到尾就没有，没有碰过。就现有的规定怎么做，我们怎么走，从头到尾没碰过。好，所以就是劳工的东西跟蓝领外劳完全没碰，完全没关系，完全没关系。好 ，OK。那再来是土地正义的问题哦，他们认为那个这个土地正义好像变成是由地方政府只要一圈地申请，然后都可以摇身变成资金。示范区，然后这种圈地发展会造成一个独立的自由的市场氛围，然后他们会担心，就是大量的征收能力会造成难民学历受挫。这点我也可以立刻回答。Okay. 我们当初示范区条例中间本来是希望，其实就是为地方政府考虑，万一他要做一些事情，他要保留一些土地取得的弹性。但是我们听完公听会以后，所有有关征收、区段征收的东西，全部从条例中间，我们建议删除。这个建议的方案已经送给国民党党团。因为程序上得由国民党立院党团提出来，不能由我们提，因为我们的案子能送进立法院。所以这上面可以撤回再重送吗？但撤回动作太大，就花很多时间。要重回来，至少只要做三个月以上。对，就是说你在这边一样效果，立法委员提出来，因为
立法院随时都可以提他的修改动议、修法动议。我们这上面，而且那时候我在听完公听会的时候，我当场就承诺那些学者说，我们一定会仔细去讨论这个事情，而且会有正面回应。然后我们在两个礼拜之内，那时候报上都有登。但是这个事情我们在外面一直讲，很多人显然都不愿意听。把我们的小号放开。对，但是我们土地征收、区段征收全部拿掉了，一个字不剩。那再来还有一个问题是关于空白授权啊，我们好像有人发现说，资讯里面有很多条款都是由地方政府申请，或者是地方那个主管机关说 OK 就可以，然后不受某个法条的限制。那这个东西细节我请我们主任说明，他讲的比较详细。但我先说啊，特别条例中间就是因为你要让他比以前更自由啊，所以你本来就那个特别条例中很大就是排除法条的限制，关键本来就在那里。但至于那个空白授权，我请我们张主任说一下。第一个简单讲，一般人要讲空白授权的时候，是指说它会影响到人民的权益利益关系才叫空白授权。对。可是我们这个条例里面的所有的授权都没有这样子的影响。那我们的授权是授权什么？是保持一个弹性，让那个主管机关他们在也比如说你简单讲，你今天如果是在法里面定了，你以后要改的时候，你是不是还要走立法院这一会旷人费事？可是如果你是办法的话，是主管机关他们就可以颁布的。好，那问题是这个办法是他自己高兴随便乱写的吗？不是，他是你根据你给我的大方向，你给我的原则，我来处理的。所以他其实还是后者原来这个方向，所以不是空白授权。然后第二个，空白授权是只有示范书这样吗？对，我简最简单的一个，大家都听过产业创新条例，里面的空白授权的数目没有比我们少。好，那为什么大家会这样做？这个就是一个立法体力的关系，有一些东西你必须在法里面处理，有一些你要在办法的位阶处理，这个是由他的立法的当初设计的一个目的的，所以并不是说今天示范区乱搞，然后空白授权反对。好，然后再者一个，我这些办法全部做完之后，我们依照规定，依照立法院质询刑事法，我们必须要送立法院备查。备查的意思就是说，因为办法会非常多，你叫委员每一个一个来审，他们也没那个时间，所以我是备查。可如果委员如果有发现说，不对，你做这个办法设计违反了当初我授权给你的那个法的大方向的时候，他可以退回，他可以退回，行政机关就要重新处理。召回来了，所以就是好，召回来，好好，这样知道吗？好，谢谢，好。就是在野党委员，其实你应该也记得，在野党委员不断的问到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经济其实已经蛮自由化的，那就是说为什么还要搞这个？对，就是说因为之前 WTO 开放的时候，我们也有很多法规上的因应，就是说去放宽、去放松。对，那为什么要特别另外设一个自由经济示范区？然后也是在做就是类似的事情，就是一样是放宽法规限制。所以我们比较想了解的是说，自由经济示范区这个东西，它到底是希望用怎么样一个方式去解决一个怎么样的台湾的问题？首先我们从头到尾并不是说台湾的经济不自由，但是自由不自由中间本来就是一个相对的，所以我们讲的自由经济示范区希望在台湾既有的基础上，希望能够做到更自由。那大家会说，就像刚刚举说，像 WTO 之后我们也做了很多松绑，是让我们过去来整个台湾的经济成长中间一直都在不同的阶段做不同的松绑，包括加入 WTO 之前，我们做了很多市场的开放，包括电信业啊那上面的很多开放，就那个时代做的。但大家也不要忘记，在这些年来，随着我们时代演变，我们也一直在加很多新的规定上去。所以今天的情况，可以举个例子吗？哪些新的规定？最简单，环保啊，土地啊，各方面。随着不同的时代，随着包括立法院，随着民间的要求，随着政府一些新的规定，都加了很多的要求。我甚至来讲，像我们这里面包含了一个金融，其实金融中间几乎都不需要修法，可在这些年中间，金融中间它也加了很多规定，说什么样的产品可以用，什么样的产品不能用，不能做，这才会有那样财富资产管理的那个提出来。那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大家就可以注意到，并不是说经济不自由，而是说怎么让它变得更自由。所以我们今天早上提到说，我们在推自由经济示范区的时候的一个重点，不是传统的开发区、特区的概念，不要投入大量金钱，我们就希望就是在做更多的法规松绑，希望借着法规松绑中间可以让产业的一些活力可以重新长出来。那在这上面大家也许还有疑惑说，那其实也很蛮自由了，是不是一定需要用这样子的方式？其实市场开放、法规松绑这边是连在一起，我们之所以要做这些法规松绑，就希望让过去不能做的事情，或过去
可以做但很难做得好的事情能够发展起来。我们在有这样子的要求之下的话，大家可以注意到我们现在去定的这些法规的整个的目的其实都是在为了要达到不需要政府投入大量金钱去做那种传统的拉抬 GDP 的方式，而借着法规什么让这个产业的活力可以自己起来。但是呢，既然牵涉到市场开放，大家今天知道为什么今天突然有这么多人开始关心这个问题，就是大家对市场开放其实是没有共识。大家不要认为说市场开放是只有对中国大陆，我们对所有地方市场开放其实严格讲都不是真的有共识，今天只是还没有到头上，很多人没有感觉到。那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说我们今天在做的这上面，假设我们先局限在某个区内，它怎么样它的影响范围就会比较小一点，但你要承认它收效也会小。收效小那一定的，你把范围局限了，收效小，但是你的受到的影响和冲击也可能会变小。但是呢，这就至少让大家可以先看到说我们做了这东西到底好处多不多。哎，段老师，好处多不多？如果就多，是不是值得我们来这样子做？大家就算有些话术，我们也知道，假设我们走这条路，我们是不是还要做哪些的调整或修改？这中间很大程度就希望说，今天比如说我说开放好，某个人说开放不好，我说的好也是我说的，不管我举的数据再怎么样，大会也说都是你一个人讲的，他说的不好我也说那也是你讲的，你的数据也是你说的。在小规模里我们不做给大家来看看，譬如说我们刚刚讲到的一个例子，像智慧物流，我们就说我们现在就是要把这个已经实施十多年的自贸港区做得更好，我们要在关务制度上放松。他说你关务制度上放松会不会引起更多的走私？我当然永远不可能说绝对不会，就是说我们这整套制度要做好，我们采什么采用分歧管理的方法，这东西做了会不会产生像另外一边人讲的这么多流弊，它是像我这边讲的一样比较多的好处，是有一些流弊可能出一些问题，但可以在可控制的范围做了就知道了。可是它又不是一个所有东西都全面开放的东西，它那个冲击就不太一样。这也是为什么我在前不久跟别人在讲这个事情的时候，我也特别想，这跟两岸服贸货贸是一个根本不同的东西。这不同在几点？第一个，两岸服贸货贸讲明了就是两岸，示范区是对着国际，前提就不一样。服贸货贸一开放就是全国的，这就为什么引起大家这么多疑虑。示范区是一个小规模，小规模做给大家看，所以它跟一个全国开放也是不一样。还有大家注意到，他讲服贸货贸都强调说啊，你看我们做的可以怎么样帮助我们厂商去占更大的市场，这是一个向外的概念。我们这个是希望人家进来，在我那边投资，创造我们的经济动能跟我们的就业机会，所以很大的地方都不太一样。所以你看我们刚举的这些例子，我们现在推的几个重点产业，并不是说只能做这几个，其他的也能做。但这上面我们都是希望说，在现有的基础上，我们借着再多放宽一点，我们是不是可以让这个产业可以变得更蓬勃？金融，你看我再放松一点点法规命令，还不是法律哦，这是命令。财富资产管理这个业务看起来就火起来了，将来我们可以做更大。难保我们不会可以做成像新加坡一样那个财富资产管理中心，现在还没有条件，但只要我们可以朝那个方向上走，做好监理，但是也同时的做到适当放宽，我们就有可能把它们做起来。国际医疗我们今天远远落后，我们今天不，台湾不是没有国际医疗，台湾现有的医疗院所本来就已经有10%是可以做国际医疗，它现在只是说我们在做几个更庞大的，就是国际健康园区，这中间就不只是医疗了，它会涵盖生技、照护等等，它就等于是把我们现有的东西怎么样让它的产值规模可以再放大，创造更多的就业机会。而且不要忘记，我们今天讲的每一个创造的新的，都是过去可能不会在台湾发生的，我们创造出来以后，它所有的就业机会都在台湾。跟我们去讲说我拓展外面的市场，那他们家好处到谁那边？那还真的要去讲究一下说到底最终谁得到好处。那今天很多的争议不就也在这一点上面？跟我们今天，不管你今天我说哪一个东西，我设健康园区，就业机会在台湾，我物流港更多人来做前店后厂，前店的就业也是台湾，后厂还散布在附近邻近地区，这都是我们带来的好处。我们讲前店后厂中间也举一个例子，台北港在巴黎那边啊，大家很难想象，我们现在在巴黎港，我们过去去年它出口了8万辆汽车。我们台湾出口的，那你说出口怎么样？我们就是来做加工，我们不只是加工，我们汽车很多东西我们不能做，但我们汽车很多东西我们可以做，我们一些主要东西我们还是做不好，那部分从日本进来的
引擎中的一些关键零组件。可是呢，汽车中其他东西大概70%的零组件都是我们台湾零件厂。台湾零件厂因为多了这80000辆，它整个零件的产业链它就会留在台湾。它这不是留在一点啊，我们在中立以北有非常多的零件厂，最后都组装在中立，然后最后完了再到自贸港去再做一些简易加工，卖到各地方它都有一些不同。有人特别喜欢金色啊，有人要加 GPS 啊，要加一些不同，再出口，预计今年可以到100000辆。我们全国的汽车的产量大概40万辆而已，他这边就出，我们这边额外因为做了这个出口，创造就国内现在目前的汽车产量的1/4。你看，他带来的不仅是就业机会，不是只是做汽车那部分券，他把附近整个零件厂，而零件厂是散布在各地，这就是为什么说前店后厂的重要性。我们不是把人都只是绑在港区，他的厂在外面，他可以创造的规模、产值、就业，都是可以带动地方。那这边我想问一下，就是我们这种开放一定也会带来相应程度的冲击，那国发会这边认为我们可能会遇到哪些冲击，然后有没有相应的一些配套措施来应对？我们现在看到的可能的一些冲击，有些东西在我认为是没有冲击，像金融是没有冲击的，那个自贸港区那些是本来就有的啊，所以我们现在是把规模扩大。好，你说在智慧物上唯一可能有的冲击就是你说进来，因为前店后厂会不会有投机侥幸的厂商想利用这个东西偷偷把东西运进国内，占这个便宜，我相信会有。可是这透过现有的政策上，我觉得是可以适当的管控。可就像我说，任何违法为非作歹的事情，我们不可能让他觉得没有，但我们知道那是在智慧物流上可能产生的一点漏洞啊。然后你说国际健康，你要说它会真的产生冲击，我们今天上午也提过的。譬如说，假设我今天允许200床的国际医疗，那这200床，它当然还是必须要耗用一些医疗资源。虽然我们强调说这个医疗资源的比重大概占国内整体大概不到1%、2%，不会真的影响到我们国人的就医权益，但你可以承认这1%它就是那些影响。可是那个影响在我看来是可控的范围，所以我们今天想到的重点就是，因为我们本身是一个小规模。所以你想一下，这些能够产生冲击几乎都是一些可控。同样，我们今天上午讲到的农业，这是很多人质疑的地方。但你可以想，我们今天上午举的一些例子几乎都本来在国内没有发生的，因为你不允许他进来，他根本不会在国内做。所以他进来的话，他等于是都是把额外外面东西或带进来，或者国内原来没有机会发展起来，让他有机会做起来。这上面我必须说是附加的东西多，就新增的东西多，不是把国内像是替代性，我从左移到右，这种东西是少的。如果出现这样东西，它产生的影响才会多，但这个东西相对来说是少的。那我重新整理一下那个管主委这边对自金区的一个想法哈，你们是希望说经由降低一下这些关税，然后开放这些国外原料的进口，然后帮助国外的本来不能存在台湾的制造业，从国外搬移到台湾来以后，保留住台湾的产业链，然后增加更多的工作机会，是不是？这是最主要的基本。没有，这是其中的一块，就是这种智慧物流的一块。智慧物流。那其他就是也是像医院也是回来，然后让我们的医疗人才可以留在台湾。对，关税没有降低。它是进来院出口。哦，就来又出口、哦，那个都是出口。哦，主要是出口。很多人都误会那一点，说哦，为什么进来有些进口东西它可以享有10%那个？但是如果你本来要缴关税的，都还是要缴。如果再出到，是还出到区内啊、哦？那有人会质疑说，这个想法是不是还是走过去的加工出口区的概念？然后另外一方面，它好像也只是在鼓励台湾的产业继续留在制造业的阶段，而不是往那些比较走品牌的地方去发展。这个问题就很好。首先我们进来中间有很多是在加工出口，那你要说它是不是，但它跟传统的加工出口其实还是不一样、但它还是某种加工。但你注意到我们现在讲的加工跟过去有点不太一样，我们刚才讲的前店后厂就不太一样，因为以前我们的加工就纯粹就是某些组装，就我们再叫人工钱。对，但我们刚讲的汽车的例子就不止了，不要忘记哦，我刚讲70%的零组件是我们台湾的汽车零件厂做，那部分的工作就不只是人工组装的东西而已了。所以它跟传统的加工出口区以前就是比如说缝衣服啊，组装什么收音机啊，这些东西就不太一样。但你刚刚讲的一个好问题就是说，难道我们就只能走这条路？
我们从来就不是，因为我一开始也就讲，示范区不是用来解决所有经济问题的。我们台湾很多东西是要往逐步往服务业转型，包括我们现在推的一些出口的方案中，也都在朝着方向走。换句话说，我不可能用一个自由经济示范区解决台湾几十年留下来所有的经济问题，我们就分开来一个个做。这部分是希望能够创造一部分的经济动能，要能够往服务业移转，那需要更庞大的计划。但是我们同时也不是没有注意到这点。你注意看，我们这次里面中间几乎都是服务业，物流是服务业，虽然它牵涉到组装，但它核心物流本身是服务。金融当然是服务。国际健康中间的一大部分，包括医疗，当然是服务，教育也是服务。因为看到它主要的部分也是在走服务。如果不是走服务，还是制造业的话，就必然要扣，比如说需要有些诱因，要不然我们跟国外的生产条件不一样，又要变成用租税条件啊，什么土地、厂房的东西啊，劳工，人家说你要放宽外劳，这在我们的规划中根本就没有，我们没有任何放宽外劳条件，表示摆明了我们就不是重点在制造业。虽然我们也面临很多制造业厂商对我们的批评，他说你不给我更多的外劳，你这个东西就是假的，骗人。那我们从头到尾就没有碰这件事情。那这边我想问另外一个，就是可能跟资金比较没有关系，但是比较偏大方向，因为毕竟你以前你是那个经济部的那个部，不是，经建会的主任，经建会，对不起。那我想了解一下，就是目前台湾其实面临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台湾的贫富差距越来越大。然后有人已经在网络上提出一些文章，说现在台湾最大的问题是因为房地产实在太好炒了，所以有一些制造业的业者，他们甚至把公司的厂房给关掉，把这笔钱拿去投入到房地产，然后导致台湾的制造业持续的低迷。然后这些钱由于流往房地产，一方面造成房地产往上移，另外一方面也让年轻人的工作机会越来越少。那么对于像这样的问题，你觉得我们政府有没有什么做法比较可以去扭转？像这个房地产的问题啊，中间有一个很大的关键，我认为就是它之所以让别人很容易去炒作的，就是跟我们整个税制结构有关。税制结构造成他们在买卖房屋中间，他们负担的税太低，持有成本太低。换句话说，我只要很小的杠杆，加上我本身我很有钱，我去借钱很方便，对，造成我很容易靠银行的钱来炒作。对，这个东西的漏洞必须要堵掉。这东西实质上造成我们的所得分配严重不均的，这是一个最大的，因为年轻人的被剥夺感会非常非常强。对，因为他觉得没有希望了。这上面我是觉得，但是这个坦白讲，这是一个非常 long term， 因为这不是今天的问题，不是今天，对，这是累积几十年。原因是我们第一个从来就没有用实价去课过税，对，然后呢，我们的房跟地的那个那叫什么地价税，还有什么，就是每一年要付的房屋水价税，那个都太低。你知道，以我自己以前在国外注意到，国外为什么有些地方的小城，它的房价就比较贵，因为它学校好。大部分人说啊，这个地方学校好，我也送我的小孩进他那些学校，所以呢，那边的房子就会卖得比较贵。他凭什么做到这地方？他房子贵，但他相对他的付出来的那个他叫 real estate tax 啊，就是不动产税，就非常高。小城收的这些，那都是地方税，他就可以用来改变地方建设，把钱放到学校，学校就可以变好，就形成一个正向循环。我们今天税制中缺少这个东西，所以变成说，我们土地开发的利益几乎都跑到了建商手上。我自己在想，这上面也许未来大家可以考虑啊，就是税制，财政部现在有在检讨，就是说，但动税制其实是一个很复杂的，税制呢，它不是只有一面，它一动就很多面都有影响，它绝对不可能，我想到一个东西就动一点，但还有很多事情，我觉得我们都可以做，我还没有确定说这个东西，我还必须要再仔细，我觉得我们甚至应该，台湾应该要去推那个恢复用，就是实际居住面积。那个定价应该是用实际面积，我们今天都是用权状。大家都知道现在公设大概是40%。换句话，我买栋1000万的房子，我400万，我立马就一分钱我都没有用到，没有归在我自己头上。可立马这东西灌回实坪中间的话，那个价格就会变得很高。他就不敢让厂商，因为厂商现在就借着灌这些坪数，他其实实际上把那个价格提得非常非常高。你今天把现在房价换成10坪的话，那个价格已经是天价，
他们现在说我们的房价还比不上什么哪些城市，换成那些国家全部都是用食品在算，就换上去我觉得我们可能超过他。嗯，香港好像都是食品算，那是一个很不好，你看我们的制度中有太多的漏洞给别人这样。坦白讲，我自己本身也是一个深受其害买不起房子的。我想我，我也不算太差，四十几岁当中年院士，我到五十几岁才买房子，这之前我也买不起啊。每看到一波，我想他妈的脑子又挂了，又买不起。这句话非常的重要。我后来能够买，真的就是2008、2009年那次，你知道经济大崩盘，一下掉的一塌糊涂的时候。上海那时候我台大那时候给我宿舍，我住宿舍了，我又没有买了，知道吗？这些都有些时机了，但那个东西税制上是真的要，反正我也承认那是一个非常庞大的，大家不要忘记，它牵涉到台湾非常大的利益的一个台，你要动这东西去伤害到他们利益，所以这是非常困难。可这东西台湾一定要做，不这样做的话，台湾年轻人不会觉得有希望。我一直觉得是很重要，我一直觉得给年轻人希望是在两点，一个是教育，教育让他觉得未来有前途。然后呢，房价让他觉得他未来生活有钱有希望，这是很重要的事情。如果你我们那个年代的人真的没有这么大担忧，我们也知道房子贵，但我们觉得哎，做几年我们是有机会的。我是错过了一个年代了，我回台湾太晚了。现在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台湾其实历届从陈水扁政府一直到马英九政府以来，所有走的关于想要振兴经济的路，几乎都是走开放的这个方向。可是很多人都会质疑说，开放这个方向往往都会让那些有钱人可以当老板的人赚很多钱，可是底下的员工还是苦哈哈。比如说你说，那个我很快讲一下，我们赵美兰，这上面其实分配的问题，它不是开放的错，是分配没做。晚点我们再讨论。谢谢。